最近咧有家長喺微信公眾號上面就留言俾我哋，話前嗰排咧佢細路仔啊感冒咳嗽，每日聽住細路仔鉗鉗聲啊，覺得唔忍心，就想買翻啲止咳藥過細路仔食嘅。之但老人家就話啦，細路仔咳咧會自己好翻嘅，唔使次次都食止咳藥嘅。咁想問下醫生，細路仔感冒出現咳嗽之後，究竟使唔使食藥嘅呢？譚慧平，中山大學孫逸仙紀念醫院兒科主任醫師、碩士生導師，2019年、2020年度嶺南名醫，擅長小兒哮喘、慢性咳嗽、肺炎、兒童類風濕性關節炎、川崎病等兒科疾病診治。感冒的主要症状大家都知道，有流鼻涕呀、打喷嚏呀，那么很常见的咳嗽。那么感冒后为什么会出现咳嗽呢？感冒其实就是上气道的一个病毒感染，这种病毒感染破坏了我们气道上皮细胞，形成了炎症。这种炎症因子会在局部促进气道局部的血管的充血，最后气道就会出现这个水肿，破坏了气道上皮以后，气道上皮会出现脱落，那么脱落的上皮下面神经末梢一暴露，又会出现我们气道高反应性。再一个就是我们受刺激的气道上皮，它们进一步，那么又会出现气道粘液的分泌，就是痰液的增多。这个几样，一个就是炎症的因子的刺激，再一个痰液的分泌，在气道高反应性加在一起，最后就会出现我们临床上的咳嗽。嗱，細路仔感冒出現嘅咳嗽咧，經常會有鼻塞啊、流鼻涕啊、打支等等嘅鼻部症狀嘅。呢一種咧通常都係急性咳嗽，一般病情咧唔會超過2到3個禮拜。咁細路仔感冒出現咳嗽之後，究竟使唔使食藥㗎？咳嗽如果它程度不重，那麼我們可以等待，我們可以多喝溫開水讓它治癒。但是兒童的時候，有時候他感冒咳嗽程度非常之劇烈，這個時候我們醫生是應該給一些藥物幫助他的。那麼在什麼情況下需要用藥物治療呢？一，咳嗽的程度非常劇烈，影響孩子的休息，影響他睡眠，這個時候是需要治療的。第二個，他咳嗽他伴隨有其他的症狀，比如說他伴隨有高熱不退，那麼這個時候如果高熱持續3、5天不退，擔心他有可能會進展成肺炎，這個時候我們是需要給他處理。嗱，如果細路仔咳嘅程度非常劇烈，已經影響到佢休息同埋睡眠，或者咳嘅過程入邊啊，細路仔出現高燒不退嘅症狀，遇到咁樣嘅情況咧，家長一定要及時帶細路仔去醫院嗰度就診，以免耽誤病情噃。咳嗽的孩子，我們說基本上，如果這是急性咳嗽，那麼他3、5天1個星期就會好的。那麼這些，我們飲食上要注意，多喝溫開水呀，不要吃冷的冰的東西呀，不要吃太多的甜的東西呀，像雪糕啊、汽水啊、飲料啊這些東西盡量不要去吃，吃下去以後會刺激他的咳嗽，痰液會增多啊，這對他是不利的。飲食上要根據孩子的體質情況，如果這個孩子他這次咳嗽是因為一個熱感冒或者伴有高熱，那個平時孩子體質比較健壯。這個時候我們一定是給他清淡飲食，讓他少吃肉，甚至讓他喝粥，這個清一清腸胃對他有好處。但是如果這個孩子他是虛寒體質，他本身就是他沒有發熱，那麼這個時候那我們要禁忌的是什麼呢？這孩子千萬不要喝涼茶，如果你再喝涼茶，你再去吃西瓜，那麼這個時候就雪上加霜。細路仔出現咳嗽之後啊，家長咧應該要對佢哋清淡飲食，多啲等佢哋飲溫開水。咁最後咧就係細路仔咳嗽期間應該要戒口啦，食少啲冰冷啊、寒涼嘅食物，尤其是係雪糕啊同埋甜味飲料咧，就千祈唔好掂啦。咳嗽一個是程度比較重，咳嗽非常嚴重，影響了孩子的休息和睡眠。第二個，孩子出現呼吸困難了，氣促了，呼吸頻率明顯的增快了，看到孩子已經很累了，這個時候他有可能發展成肺炎了，或者他是有一個你不知道的哮喘在發作了，這個時候要馬上就醫。第三個就是孩子他出現高熱不退，也是需要請醫生幫忙的。廣東人比較喜歡喝涼茶，特別是看慢性咳嗽的孩子，我經常會告訴父母，你們把七星茶停掉。長時間慢性咳嗽，多數的孩子是體質相對來說偏虛寒了，這個涼茶一定得停掉。很多父母把涼茶當成保健品，其實會傷了孩子的脾胃的。今日譚主任啊，就同各位媽咪咧講咗細路仔感冒出現咳嗽之後，究竟使唔使食藥嘅一系列問題，以及細路仔出現咳嗽之後應該點樣去護理。希望今期節目可以幫到大家啦。